谢谢来到莎莎香水奥斯卡的星光大道。今天有很多香水集团的贵宾来到现场，所以现场充满了满满的香氛。没错，当然呢，还有我们辛苦的评审团们。首先，让我们欢迎第一位评审。在我们星光大道上，让我们欢迎知名的彩妆师小凯老师。嗨，心如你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小凯。小凯老师你好，我想要请问您，针对今年32大国际香水品牌做试香的评选，那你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感想？特别感想就是我觉得可以在一个时间当中呢体验全世界最棒的香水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因为我个人呢非常喜欢用香水，我每天一定要用香水才出门，而且我每天自己搭配的口味都不一样，然后这时候好了，来了32个不同品牌的好多支香水，对，哇，我用得够，真的这用得很开心，而且每一个味道当你用上去之后，你那一天的心情会不一样的感觉。那到了晚上你再换上另外一支香水的时候，又会带给周边的人不一定是自己的感受，你会在整个环境当中创造出一个属于自己的态度跟气氛，而且那个时候这个为期一个多月的时间呢，每天都有这个询问电话，就是你今天的香水是哪一个牌子的？对，我就成为了大家那个在这个月当中的香水顾问，对对，真的很有意思，很好玩，真的是非常的专业，让我们谢谢小凯老师，谢谢。在星光大道，欢迎另外一位评审，他是时尚网的主编，欢迎蔡一杰，跟他打个招呼好不好？嗨，大家好，我是一杰。一杰评审你好，当然你闻了32个集团那么多香水，然后又成为评审，你在感受这么多香水之后，你的心情跟感想跟大伙儿分享一下好不好？我觉得现在女生或男性真的非常幸福，因为在所有香水之中，其实无论从瓶身、香调，很难撞香，而且几乎每一个人可以发现说，你的穿着还有你的香味，无论是送礼或是就是完全是你自己的造型师。So的是，那我们要怎么样选择好的香水给自己呢？我觉得最重要是你要慎选你出入的场合。如果你常去一些比较户外的地方，或许你可以选 sports 运动型的。但是如果你常出席时尚场合的话，那我强烈建议你千万不要撞香，一定要选那些很独特、很niche的香味。原来有这么大学问啊！这边谢谢一杰评审，谢谢你盛装出席，谢谢。哇，我是 Dennis。哇哦，我是王心如。欢迎收看由一电视独家为你转播的第6届莎莎香水奥斯卡的颁奖典礼。今天的节目超精彩。是的，第6届莎莎香水奥斯卡呢，由我们的性感女神安心雅代言。哇，充分的展现这一届的主题：情欲、费洛蒙的吸引力。而且呢，在稍后的节目当中，她将会呈现超级精彩的舞蹈演出。我们还特别到她舞蹈教室访问她练舞的心情哦。那我们来看看吧。因为我平常就是比较擅长就是那种比较慢动作的性感的舞蹈，所以这支舞呢都是比较慢动作，然后可能就是要展现曲线啊，或者性感的味道，然后我觉得这都是我比较擅长的，所以今天一点都不困难。这个舞就叫做费洛蒙女神之舞，所以就是要给大家有一种女神的感觉，因为人跟人都有不同的那种吸引力啊，每个人的味道不一样，都有自己的吸引力，所以这支舞就是要给大家那种人跟人之间吸引力的感觉。以往代言都是比较多比较活力啊，活泼，然后那种健康，就是要跳一跳啊，叫一叫那种感觉，但这一次的就是要这种比较无形的性感，因为都是要靠肢体语言去表达自己的性感啊，然后不同的氛围，所以我觉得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挑战。我每一种都很喜欢，因为每个男生的型跟那个个性啊，还有打扮不一样，我觉得适合的香水也不一样，所以就是主要就是要男生要挑到适合自己的香水，然后我闻到就会让他的那个样子就会更明显，然后我记忆就会更深刻。而且男生就是常常很喜欢健身啊，最近男生都很爱健身，然后就是很喜欢就是动动来动去，然后身上都会有一些流汗啊，然后我就喷香水会对我来说会感觉他很尊重，我很想要就是希望能够让吸引到我的感觉。对对对，然后代表他就是很注重自己的给别人的感觉，而且通常我的朋友啊，男生只要很有型的男生都会喷香水。
莎莎香水奥斯卡星光大道，我们欢迎重量级贵宾。是的，欢迎我们的首席财务总监暨执行董事陆凯先生。陆先生你好，我们莎莎香水奥斯卡已经办了6年，每年越来越大。身为首席财务总监，你有什么感想？跟大伙儿分享一下好不好？台湾莎莎在经营香水方面的业绩是有目共睹的。我们很高兴看到越来越多的消费者跟香水的供应商支持我们，让我们有越来越多的香水在我们销售渠道销售。其中 Procter & Gamble 跟 L'Oreal 更以我们为主要的销售渠道，让我们有更多更新的产品上市。我们很感谢每一个参与我们比赛的香水品牌，希望他们以后都支持了我们，让我们香水奥斯卡在台湾的经营情况一年比一年好。啊，当然我们的颁奖礼呢每一年会越来越好。这边再次谢谢陆先生，也谢谢莎莎集团，谢谢。莎莎香水奥斯卡星光大道，欢迎超级重量级 VIP， 也就是莎莎集团的主席，还有行政总裁郭绍明郭博士，还有我们的副主席郭罗贵珍博士。郭博士，你是我们莎莎集团的创办人，现在莎莎全亚洲都是中港台新马，你对我们台湾市场有什么期许呢？是的，中国大陆呢已经是开放了这个自由行，未来呢自由行对台湾的市场非常重要。我们发觉到呢，如果我们应该可以加快台湾这个网络，令到呢我们可以令到台湾的顾客更加可以快啲享受到香水啦，同埋嚟到莎莎購物嘅樂趣。接下來呢，心如有一個小女生問題要問主席還有副主席哦。是的，我想要請問一下主席跟副主席，就是我們都知道你們平常都忙於工作，而且要參加大大小小的場合的活動，所以你們會不會針對不同的場合選擇不同的香水？我覺得香水咧唔係淨係香味啦，仲會噴咗咧，令到人心情咧好靚。所以我噴了香水覺得心情啲靈石精神啦。他說噴完之後會有好心情。係啦，好心情啲。咁譬如噴香水咧，唔係話淨係噴嘅，要分咩情形去噴啦。譬如好似係翻工又唔同嘅，譬如晚裝又唔同嘅，平時去日常去做户外活動又唔同嘅，有分別嘅。係。那主席呢？我是男士啦，所以我就不會揀啲樽靚唔靚啦。咁咧，我就會主要咧，我就每日都會用呢個梳後水啦，因為對皮膚有幫助啦。因為剃完梳之後咧，就可以保護下啲皮膚啦。另外就講心情咧，就香水真係影響到個心情嘅。心情好嗰陣時咧，就可以搽啲清淡啲啦。心情冇咁好嗰陣時咧，就可以搽啲強烈啲啦，令到提醒翻個精神啦，做嘢更加好啲咯。依個就我比較簡單啲咯。主席是用香水幫自己提神，讓自己心情更好。這邊謝謝主席，還有副主席盛裝出席，謝謝。謝謝主席、副主席，還有我們首席財務總監帥帥美美來到我們的星光大道。相信你迫不及待要進入我們典禮現場了 ，Ladies and gentlemen， 由莎莎香水為你帶來費洛蒙舞蹈秀。谢谢我们专业的舞者带来费洛蒙之舞，掌声谢谢他们。
Hello， 各位现场的贵宾以及所有的媒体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曲爱玲，非常荣幸的再次为大家主持。当然，今年是第六届的莎莎香水奥斯卡的颁奖典礼。好的，话不多说，我们马上介绍一下今天与会的贵宾。当然有相当多的重量级的贵宾。首先为大家介绍，当然是特别从香港来参加，也就是我们的莎莎的主席，我们的执行总裁郭绍明博士，是不是站起来挥挥手致意？欢迎。以及我们的莎莎的副主席，让我们欢迎我们郭罗桂珍博士。再来为大家介绍莎莎首席财务总监及执行董事陆凯先生，欢迎您。那我们一开始呢，还是请我们的台湾区的总经理 Sheena 上来为大家说几句话，欢迎 Sheena。Sheena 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贵宾以及各位媒体朋友们，大家午安！非常感谢今天大家拨空来参加莎莎所举办的第六届的香水奥斯卡的颁奖典礼。我们要感谢我们劳苦功高的评审团，为我们选出今年最佳的香水。再次感谢大家今天的莅临。最后，我还是有一句话要讲：希望我的业绩跟我的衣服一样长红。谢谢大家。一定会长红的，也像我们舞台上的星星一样闪亮，好吗？照耀着大家。好，不过呢，我想这个三十二大品牌一起来角逐我们这一个香水奥斯卡，真的不得了。我想真的是让我们所有的评审委员呢，应该说是这个非常的辛苦，绞尽了脑汁，也这个吸了很多的香氛，他们的心情应该也非常的 romantic。所以呢，我想要来听听我们的评审团。那当然，这边我们请到我们的评审团的总召集人，也就是我们的黄薇 Vogue 杂志的编辑顾问，来为我们说几句话。欢迎薇姐。你好， Hello， 大家好。哇，我们很有默契耶，很有默契，真的。而且这又是再一次在这个同台哦，是大家一起见面。今天非常高兴能够来参加莎莎奥斯卡香水的这个颁奖盛会，然后我也非常荣幸再度成为这个评审团的召集人。所以我想今天我们大家能够同聚一堂，然后香水的事业。还有香水的种类这么多，我觉得就是全球的趋势，大家对个人能够随时调整心情，然后甚至于找到不同的一种生活的乐趣，还有男男女女的对自己一种气重新调整心情的一个方式，我觉得很重要。所以谢谢今天我们有这个机会，然后谢谢莎莎这么长期以来能够在香水的这个专业里面能够专注还有推广，让我们每一年继续的，今年是第六年，明年我们大家再见。是，谢谢。好，我们谢谢黄薇为我们说明。下段节目我们要颁发四个大奖：男性香水、男女对香、新品香水，还有经典香水哦。还有我们的香水大使安心雅，为了这一次舞蹈认真排练的花絮哦。We'll be right back. Yeah.